11月26日，松风亭下梅花盛开。北宋，苏轼。春风岭上淮南村，些年梅花曾断魂。岂知流落复相见，蛮风淡雨愁黄昏。长条半落荔枝浦，卧树独秀光廊圆。岂为幽光流夜色，只恐冷雁排冬温。松风亭下金鸡里，两株玉蕤临朝敦。海南仙云交堕气，月下杲衣来敲门。酒醒梦觉起绕树，妙意有在终无言。先生独饮勿叹息，幸有落月愧清尊。11月26日，松風亭下梅花盛開。北宋，蘇軾。春風嶺上淮南村，昔年梅花爭斷魂。豈知流落復相見，蠻風淡雨愁黃昏。長條半落荔枝浦，臥樹獨秀光廊遠。豈為幽光流夜色，直恐冷雁排冬温。松風亭下荊棘里，兩株玉蕤鳴潮吞。海南仙雲嬌墮砌，月下杲衣來叩門。酒醒夢覺起繞樹，妙意有在終無言。先生獨飲勿嘆息，幸有落月窺清津。